我们今天要去爬山，这座山位于阴山中部，海拔大约在1600米左右。从正面看，主峰像是群山怀抱中的一个金字塔。从西侧的几公里之外，远眺这座神山，俨然是一个屹立在河套平原上、昂头远视的雄狮。从远处的东面望去，是昂头挺胸、仰望苍天的凤凰。紧挨着主峰东侧，三峰矗立的是外形像振翅欲翔的大鹏金翅鸟的大鹏山。在三山环绕的怀抱里，山石岩缝间波地而起的，四季常青的，是一株株的香柏。每到中午，香气沁人肺腑，令人不舍离去。不过这些我们似乎也来不及眷顾了，一路气喘吁吁的，喝了几杯水，大汗淋漓地才勉强爬到山顶，就像是得再生了一次。衣服头发都湿了，这是个医生，他可能不怕露脸带来的宗教审查吧。不过他好像也不想当官了，他平时就爱吃点好的，然后就是把自己一顿打扮，然后就是开上他那辆破车，哪好就去哪玩。后面的分别是卖歹货的、搞建筑的，然后是自由工作者。他们也对权力、地位、工作没有太多的奢望，别人也就无法拿捏他们了。在这个风声鹤唳、草木皆兵的时候，他们也不怕被佛教连累，大家一条心，自然也就能走到一条路上。他们和我们一道，非常吃力地爬上了山顶，向下望去，才知道这个山真高啊。不论世间人怎么伤害我们，作为修行人，我们还是应该多为众生着想。即使这个时代多么害怕善良的人不能用宗教智慧利益众生了，我还是默默地按一个风洞的转经轮，让从上面刮过的风带给众生吉祥、平安、富足。信佛的人似乎就像是罪犯，大概风不会有罪吧。愿风儿带去我对众生的问候，我的祝福，也请风儿给佛带句话。这样的世间，下一世我不来了。我以前读过一些关于佛教的书，也去过不少寺庙，但今天看到的景象还是让我感到震撼。这座山上的香柏四季常青，散发出浓郁的香气，让人感觉非常舒适。这里的空气也非常清新，让人感到非常舒服。但是我们不能在这里停留太久，因为我们还要继续爬山。这座山虽然只有1600米左右，但对于我来说已经是非常具有挑战性的了。我们一路上气喘吁吁，喝了几口水，大汗淋漓，才勉强爬到山顶。但是站在山顶上俯瞰整个河套平原，那种成就感是无法用言语形容的。这座山上的转经轮也是很有意思的，它们随风转动，仿佛在为众生祈福。这里的人们对佛教的信仰非常虔诚，他们相信佛教可以给他们带来吉祥、平安和富足。我也希望佛儿能将我的祝福带到众生之中，让他们感受到我的关怀。但是我还是想说，这样的世间下一世我不来了。这句话听起来有些消极，但我只是想表达我对现实世界的无奈和不满。在这个充满纷争和痛苦的世界里，我们很难找到真正的快乐和安宁，或许只有在另一个世界
我们才能找到真正的解脱和幸福。最后，我要感谢大家的陪伴，让我们一起努力，寻找那个属于我们的美好世界。